这一只目前是什么颜色？这只是黄色，但是是那种鹅黄。不是，是算葛黄、明黄那一类的。老师射圈都是画这么小张的。马上较紧。也有人画大张。可以啊，可是大张要画很久。这是画它本来的颜色还是亮面？亮面。我不会照它原来颜色，因为它原来颜色比较暗，我会稍微调亮一点点，比较好看，不然整张会变暗暗的。这个画法跟素描一样。一样，跟铅笔素描一样。所以树也要带一点黄色。对，稍微带一点黄色，它感觉就比较像那个光照射下来的感觉。石头上面的光。你们老师会要求你们画手稿吗？没有说完。目前不会。如果画手稿，色铅笔是不错的选择，比较快。还有水彩啊。找到了。我说有没有找到？这是柠檬黄。什么？这是柠檬红。柠檬黄是什么东西？对啊，就是笔的那个颜色啦，对，就是柠檬黄。跟刚刚是很接近的。没有差很多啦，这是比较有点偏绿的，很亮的黄色。那天我下课，他刚好下班，9点多了。做设计就是这样。我才刚从内湖过来。你去工地哦？对啊，去工地，去看东西。因为太累了。千万不要做设计的，没关系啊，趁年轻。趁年轻。还不到没体力了，好不好？开玩笑。记得我们那。你有吃饭吗？啊，我刚在 7买了，吃了一下刚工作。那你要不要先吃一次？啊，没有。要不要先吃一次？等下又会痒。对啊，那你喝咖啡？我没有喝奶茶，我现在就是不能喝咖啡，我改喝奶茶。奶茶更不健康。因为它的奶比较。你说是3聚氰胺，3聚氰胺那个。它是纯粹的空热量。可是它的奶。它不是有果汁的那个。你可以喝热可可啊什么的。对啊，你可以喝热可可。有啊，之前都喝热可可，因为喝点。没关系，他还年轻呢。他还年轻，那年轻时候就要开始保养。好，又换了一支。这个我认得，这个叫绿色。没有啦，多一点颜色会比较好。当然，我觉得24色还36、24，我觉得还刚刚。这是什么？翠绿色。
你说这个颜色啊，你说这两个颜色有点不太一样啊。其实每一个厂牌配的颜色都会有点不太一样。应该有色差吧？嗯，就算同样是绿色，也画起来颜色也不太一样。我买36还不错，我觉得。他说那是小朋友画的，可是我觉得还蛮好用的。真的好。36是小朋友画的。就是上次哪个牌子啊？没有，就是这个的红色，你上次哦，红色那个的。那为什么是小朋友用的？他说那是初级用的。哦，那也不能说是小朋友用的，这样很奇怪。没有，他是说那是小朋友专用。你跟他说原来我们都是小朋友啊。我就觉得，你都买红色。然后我就画一画，我就说，没有，他跟我说，那你是要买给你小朋友？说对，我买给我小朋友。是因为他说，如果你要用，就要用好一点。是价位差还是价位差很多，差很多。对，所以我刚才有。如果36色原价2200。对啊，没错。对。你买多少？那比较便宜。350。对，差很多。对啊，所以那个店员，因为他想说，如果要让他推荐贵一点，我说不用，我小朋友用的。你跟他说。他说你女儿多大，你要买哪一种？没有啦，你要跟他说，我300我就可以画到2000多的水准。我说我是用技巧去弥补。对。有颜色有差啦，但是我觉得技巧上面，你如果可以用那个画到很好，就很厉害。对啊，我觉得那还好。其实够啦，我觉得够，不用太担心了。这种材料要买到好，真的要花不少钱。对啊，这个那边不过这个真的比油画便宜多了。是啊。油画真的好贵哦。还好嘞。分期付款。我分期，我们有分期付款吗？有，我觉得我材料一老师，可是我油画那种真的很小瓶，我觉得那个好修。可是像我之前那个大瓶的，你看我用多久了，到现在还觉得很多用不完。你讲，我原来买的那种太大罐，牙膏那个。没有。你是买牙膏的？我是另外大概这么大。对啊，就跟牙膏一样啊。没有，那个戴起来很重。就是牙膏那种啊，那种条的。对啊。真的用很久，我都一直觉得用不完。用不完，拿来大家帮你用一下。我用多少年？那我看你们。这个不过你把它量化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就不去一个一个做了，因为一个一个做一定做不完。我还上次有一个在用银的，他说你要材料会比我们还便宜。用银？银饰。哦，银饰哦。银饰贵啊。光他们工具就贵了，还要讲到那个材料，切一下。